让大家看一看，这就是你。我，你怎么就变成了流浪歌手了呢？我告诉你，不要企图用这样的打扮、这样的故事去欺骗所有观众的泪水。我告诉你，在韩老师这里休想，我认的就是真实两个字。你们如果真的即便是乞丐，我都尊敬你们，但是你们说谎，你们骗人，退出这个舞台。我的个天哪，韩红老师这是又不分青红皂白的发飙了吗？你想生气我挡不住你，但是我也是有脾气的。哟，很起范儿啊，秀一下呗，来来一个，来一个，来一个。韩红老师你准备好哈？我准备好。你怕把老师震倒了吗？既然韩红老师质疑我的唱歌水平，今天我就用男女双声演唱一首《在水一方》送给你们，也证明下我的唱歌实力。好，请开始你的表演。前世今生的记忆，谁在耳边悠然地唱起轮回千年熟悉的旋律？浪花朵朵诉说心语，多想变成柔情的水滴，轻轻飘落心底，和你拥抱岁月的甜蜜。在水一方我们相遇，爱有了方向，点燃生命的意义。在水一方我们相恋，让爱情之花芬芳在你我梦里。爱情之花芬芳在你我梦里。